2015年12月3日，小剧场昆剧《夫的人》亮相上海首届小剧场戏剧节。在不到90分钟的演出中，重新解读了莎士比亚四大悲剧之一的《麦克白》，独特的视角和呈现方式也引起了观众的热议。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戏剧大舞台》，我是钱云。今天我们的大舞台呢，非常高兴地请到了小剧场昆曲《夫的人》的主创团队。那么，首先有请的就是三位夫的扮演者，掌声欢迎他们。好，欢迎谭笑、无双还有黎安三位帅哥啊，欢迎你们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你们演的是同一个人物，对不对？一个戏里头出现了三个夫，这个好像在以往的戏剧舞台上还是比较少见的啊。那么虽然是同一个人物，但是你们扮演的又是这个人物的不同的侧面，能介绍一下吗？谭笑，你演的是这个麦克白将军的哪一面？我主演的是麦克白将军，应该是他还没成为将军的时候的那一面，比较小的那一面，还有小清新的那个部分，对，是吧？那么除了这个夫，好像还有其他的角色是吧？有，在这个戏里还要角色比较复杂，我们演了夫，我们三个人还分别饰演巫，我还演了士兵，我是应该是那个，就是说具有我唱花脸的吧，具有花脸的那个粗放的那个劲头，但内心却又始终在那儿纠结啊，就是，哎，就是这么一个夫，形象与内心的一个反差，是这样。我在夫的人里边演夫人的心中最完美的夫，就他所有他们身上的优点都在我身上。哎呦，他们没有的优点在我这里，那不是特别好吗？好，这就是麦克白将军的这个三个不同的侧面啊。那我在想，你们在召唤自己的夫人，也就是我们这出戏的第一主角的时候，是不是也会用不同的语气、不同的方式？我们每人一句好不好？同样的念白，我们把它呼唤出来，好不好？啊，夫人，夫人，你好，最完美的诗。啊，夫人。哎呀，这个幕后的夫人骨头也要酥掉了。来，我们掌声有请夫的人的第一主角，夫人的扮演者罗晨雪，掌声有请。啊，罗晨雪，你好，你好，你好。我希望你们四位主演用一个形容词，每人用一个形容词来高度概括参演夫的人的感受。来，最完美的夫。痛并快乐。痛并快乐着。好，有一点彷徨。彷徨啊，有点彷徨。谭笑呢？我应该说是斗志。斗志啊，激发了他的斗志。好，那么罗晨雪呢？词儿有点懵。是疯狂吗？是，也是。当莎士比亚笔下那么野心勃勃一个歹毒的这个麦克白夫人，也要唱起昆曲，挥起水袖，真的不知道会给观众带来一种怎样穿越性的观感。所以呢，接下来我们就好好的来聊一聊，好不好？好。据评论说啊，说这也是迄今为止这个昆曲舞台上出现的一个最极致、最癫狂的一个角色。刚开始排练的时候，几乎要把你逼疯了，是这样吗？起初是在排练场是一点儿都找不到感觉，然后我还有我自己的一个。你是不是还是拿这种惯用的这个归门旦的、这个、归门旦的一个习惯，然后去在演这个人物，对，去表演。导演会就给我提意见了，然后就觉得我不够。然后其实这不是尚昆对麦克白这个题材的首次改编了，就80年代还有你老师这个主演的血手记，是有没有看过他演的录像去找找什么感觉，借鉴一下？有啊，就是你在看老师的时候觉得哇，老师表现的真的手段好多，然后这个人物也特别有个性，然后表现的也很分明，然后看到脑子里面去了。但是真正自己
在创作就是在舞台上想要去表现的时候，就感觉我手脚都不会用了，然后就觉得自己空掉了，通过这次排夫的人，让我知道该怎么样去让自己断掉的手臂开始让他自己怎么去设计了。我觉得这一点是作为我们青年演员来说真的是一个特别特别重要的一步，所以我也很感谢导演，很感谢这个剧组。那么你们也看着小师妹这个过程是吧，从刚开始特别痛苦过程，我只能说一件事情，那天我们是晚上加班，加班加完了之后，根本我还是在外面，我自己喝喝茶呀，什么什么什么，差不多时间挺晚的了，根本那我要准备走了了，我总得吼一声，里边还有人吧，这习惯性的吼，还有人吧，我就说我要关灯起来，有，有，他一个人躲在我们大练功房外面的阳台，就坐在一个破的椅子背上面，就坐在那边。我说哎呀你怎么还在还没走，我歇会儿就没再理我，然后我就静静的，我一直等到他离开剧团我再离开了剧团。因为我们就是这个剧组是一天三班的排练，然后自己在排完练以后要整个进入那个负的人的自我吧，自我的一个负的人的状态。我其实觉得负的人真的是收获挺大的，我排完负的人以后虽然当中的过程很辛苦，但是当我再回到我们的传统戏曲向张敬贤老师学习长生殿的时候，我又突然感觉到哇老师我现在跟你学习好幸福啊。我跟你感觉一样，就是我那会儿也在学习，不过我是学习跟排戏我是同时进行的，就是完全是很大的反差。我就是觉得说上课的时候你是在吸收，一直在吸收在吸收，然后呢到去排戏的时候你就往出拿东西，往出拿东西拿不出来就是那个时候感觉吸收的时候太幸福了，就每次上课的时候我真想就这么上课，一直能上课就太好了，真是往外拿东西的时候才感觉自己没东西，特别特别着急。这出戏确实很考验青年演员的这个演技啊，因为我记得里边有一句台词好像是反复出现大概有五六遍，就是我是夫的人，对，年方二八嫁入夫家，对，是不是？而且每一次说的时候这个力度啊这个情绪都是不一样的，不一样。当中有对于夫对于自己夫的一个崇拜，然后也有对夫的失望，还有对夫的怀疑，就是通过这几句话的念白，然后不同的层次不同的表现出来的。那么能不能给大家表演一下好不好？刚刚说的我们很心动啊，没有看过这个戏的绝对从这个几句台词当中就可以感受到这出戏的魅力了。来，我是夫的人，二八年华嫁日夫家，我的夫骁勇善战，气宇轩昂，他乃是盖世英雄一那么刚才是崇拜的感觉，接下来呢戏到了当中是有点怀疑啊。为什么怀疑？这个时候就是我心里面设计的一个夫的一个形象然后我甚至把这个夫推上了王位，对，然后我对这个夫是有期望值的，但是发现当这我的夫坐上了王位以后，然后我看到的他的一些反应一些表现突然出现了对于我期望值的不同。我是夫的人，我的夫骁勇善战，气宇轩昂，他乃是盖世英雄也。哎呀，真好，真好！就是，其实他就是一个问自己：我爱的那个人，他难道不是盖世？他还是我从前爱的那个人吗？对，是的。哎呀，陈雪也入戏了，你看，哎，眼泪都出来 了，太好了，太好了。好，那么刚才我们演绎的是崇拜，还有怀疑，最后
这个完美的形象崩溃瓦解的时候，就是很失望了，嗯，对不对？嗯，我觉得这个麦克白夫人她的失望，她是有点狂躁的，嗯，就是失望，已经失望到不是那种灰心一冷的那个感觉，不是那个归门旦，嗯，哎呀我失望了，不是的，她是那种失望到疯狂，最后扑火之前要疯狂的那个。对，我是夫地人，我的夫骁勇善战，气宇轩昂，他乃是盖世英雄也。我觉得这三位夫啊也是大有说头啊，一个戏里头这个麦克白的这个作品为什么到了昆曲舞台上就从一个人就变成了三个人呢？你们当时有没有这样的疑问？变成三个人的其实处处是在无双身上。其实我是从一个很经济的角度去考量的，你像他这个原剧本当中有三个屋，对吧？三个屋可能是要变化成很多的人啊人物，那么三个屋已经能够变化出很多的人物了，那就不能演一回那个夫嘛，把那个夫把它掰成三半，这个三个人演这种三种不同阶段的他心里想的那个夫该多好，不成为一个实体的东西，就不会让观众错乱吗？会啊。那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多看两遍就可以解决了，真的真的，我不开玩笑，不开玩笑。啊，当然我不能说这个谁又能一步到位的，一样的道理，就是说我们不可能一步到位，你也不可能一次就看明白，多看两遍呗。刚才他也说了，突然演这出戏的时候觉得好像手也脚没地方放了，你们有这种感觉吗？有，哪怕你们有这么多的这个舞台经验，你说痛吗？痛苦吗？并快乐着吗？真的痛苦。因为我进这个剧组，导演我觉得也快被我逼疯了，我每天在问他，我说我该怎么办，我该怎么演，因为我就说那我小生有行当，有金生官生穷生智慧生，我应该有哪一个行当去套这个夫，而且在这个戏里边我可能80%演的是巫士兵太监，而真正我演夫只有20%的戏份，那大多数我是在游历在外面，不是小生这个行当去演，那么我一直很痛苦，所以我老是在问于曼文导演，我说我该怎么办。我有一次是摔门而出去的，我不知道怎么排，我也在生自己的气，我该怎么办？我后来出去吹了一下冷风，进来然后再接着排，就是很痛苦，自己不知道，找不到那个怎么打破自己，怎么打破？可能我觉得当时我的出发点还是有错误，就是我太拿小生这个行当去塑造这个人物了，我就太拿这个行当了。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跟曼文说，我说我当时是看完一个惊奇的山谷，彼得布鲁克的，他们在大剧院演，我看完之后，哦，我说我好像找到感觉了，我说他们在这个戏里面用了很多戏剧传统的东西，一个人也是演了很多不同的角色，我觉得哦，我应该把我自我其实要放下来，走到这个哪个角色需要你就走到哪个，这个巫士兵太监就不能再去考虑我，哦，我是梅花奖演员，我是一级演员，我是小生，我是黎安，大家来看我的，我就不能这么去考虑，你可能觉得这个戏里他需要你什么样子出现，你就得拿什么样子出现。堪称血泪珠啊。那刚才无双说的是一个什么形容词？彷徨。对，彷徨。嗯，你也有彷徨的时候吗？有，有些东西我想得到我做不到，有些东西我曾经做到过我现在做不到了，就觉得在就所谓就说体能吧，体能有所下降吧，而但是我觉得在这么一个空间当中，恰恰是我也不说也不要去说玩，因为我觉得我们这戏排得很严谨，
恰恰是可以让一个演员发挥出最大的尽可能多的能力的这么一个机会。嗯，他需要的是这样的演员，这样的空间当中需要的就是这样的演员。嗯嗯，但是在我们传统舞台上就是另外一种演员，我只需要点到为止的，我的戏历来如此的一点点东西足以。但是在这种空间当中不是的。谭笑也说说啊，跟两位师兄还有跟罗罗的合作当中，我其实刚进这个剧组是因为手机上微信有一个群，我们有一个剧组的群，我先看看这里边都有谁呀、啊、嗯，黎安、无双、古好好、罗晨雪、于曼文、于清风什么的，就我们的编剧，我们的嗯，我说我怎么会在里边、嗯、搞错了吧、嗯、谁把我拉进来的，拉错了。后来我才翻的那个聊天记录才看到、嗯、夫一反正三夫之一，夫一夫是丑，对，是丑、哦、谈笑。嗯，我说是没有搞错啊。当时还真没有压力。嗯，所以刚才你让我说一个词儿，我觉得我说的是斗志。嗯，我看了之后我觉得斗志昂扬，我觉得没有压力，全是干劲儿。嗯，既然领导们选了我，我一定要让你们领导们觉得你们没选错、嗯、你们是对的。嗯，但是对排戏排起来的时候跟罗振雪一样，不可能没有压力。导演们也说排戏的时候你自己的那段戏的时候嗯还行，对，这挺好的，但是有一段圣物花是整个三个人，我们三个人一块唱的，站在一起任一句，一人一句，然后转着圈。嗯，他说你我站在他们俩旁边，我没有了已经。季导也说我你怎么连动都不会动，我说我有点不太敢动了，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表现。嗯，后来也是师哥们帮我，这个戏里边我最大的提高就是在两位师哥面前感动了吧。嗯，对，所以这出戏呢是把麦克白夫人给逼疯了，但是在这个戏外呢也把我们四位青年演员逼到了一个境界，逼着你们去思考，是不是去成长。所以这个一个月来时间我觉得应该是收获非常非常大的。三年共青铜，唐江唐四少，据说梅花唱那么刚才呢，罗振雪用三种不同的诠释方法说了同样的一句台词，那么你们三位夫对待他的时候是不是也用不同的这个角度，能不能现场演示一下？请主子万岁爷上座。夫人同坐。夫君请坐。请主子万岁爷上座。自痛请陛下到这儿。夫君、啊、皇上一言罪否？禀无罪。你倒是现罪了。我是借此有壮胆，夫人此事从长计议，万一论大事者不虑万一，万一失手功败垂臣，奉是功败垂臣亦为贵兄。只怕什么？只
他一招棋错，满盘皆是你我老的身败名裂呀。我们再回味一下刚才两段啊，跟那个谈笑那段是把他把夫就是已经登基了，对，就是初登王位，初登王位，然后是是我帮助把他推上王位的，他还有点诚惶诚恐的，对，是吧？对，像小男人一样啊、哦，所以那个时候对于麦克带这个夫来说，好像来得太快太突然、哦，所以他的这个时候心里是很依赖那个夫人，对，是吧？有点像母与子的关系。是。那么刚才和无双啊那一段呢是。密谋两个人准备要去杀那个国王，对，刺杀国王，同谋的关系。然后他又产生了一些那个，这个小的忐忑，然后甚至是有些犹豫。嗯，对。那这个时候，你又像一个，但是他内心又是特别希望自己的夫人能够在关键的时候推他，也有一点反诱惑的这种状态。所以你更像他的一个合谋者。是啊。那么接下来这一段呢？因为他把他推上王位之后。麦克白好像不像他想象中的那么还那么爱他呵护他、所以说我就出现了，就是我变成他最理想中的、最爱他最呵护他的这个麦克白，幻想当中，幻想当中、对对，可能现实中是没有这样一个人、就他已经要进入疯的那个，对，其实他整个麦克白夫人，他整个都是一个大的一个归封的一个状态，然后这三个夫都是他想象出来，或者说是曾经是他的曾经，或者是他的现在，或者也是他臆想当中最完美、最得到最暖的一个夫。对，所以会用我们三个行当嘛，小花脸、花脸和小生。好，来我们呈现一下。此事彻夜难眠。去你我偃月温存一番括号父神夜凉日睡小戏转夜好，太精彩了！我觉得你们刚才三位不同的这个表演啊，正是回答了刚才我的一个疑问：为什么到了昆曲舞台上，我们那个夫要由三个人来扮演？对，因为在这夫的人里面，夫就是夫人想象出来的母子关系、合谋关系、恋爱关系，而这三个关系用戏曲的行当手段来塑造的话，就我们就归类到小花脸、花脸、小生，来大家用自己最擅长的来去演绎他心中的夫，所以好像不是夫就是一个形象，哎，所以就是色彩更加的丰富，更有层次，对，而且就是虽然是小剧场昆曲，但是它的这个还是有很多继承了昆曲的部分在那里，它的核心还是昆曲，核心表演还是昆曲最传统的，我们唱、我们的做、我们的表都是昆曲最传统的。就是蔡老师那句话，曲站住了就站住了、就是这个。我们这个唱腔是很传统、很规矩、很规范。好，再次祝贺我们四位主演成功的诠释了这部《夫的人》，我们也期待下一轮的演出。好，给大家介绍一下现在我们场上的三位嘉宾，他们是这出戏的编剧于清风、屈兆杰，还有这出戏的导演于曼文，欢迎三位。补充介绍一下啊，于清风和屈兆杰呢还是一对艺术伉俪，也可以说这出戏是夫妻两人合作创作的一部这个佳作。那么我想问一下，这出戏最早啊是怎么产生的这个想法，这么特别的一个小剧场昆曲？这个是我们是三年前的时候，大约是三年前啊，因为那个古好好团长抓那个创作题材，他就有一次就约我聊，说他想做一个小剧场昆曲，然后是从西方经典当中抓故事，然后演绎成我们的那个昆曲。其实呢，那个莎士比亚昆曲化以及小剧场对于我们上昆来说并不是那个第一次，但是呢我们聊了很多，当时后来说，哎，我说不如就那个
麦克白吧。他说好，然后他就去约请了那个于清风编剧，因为古团是一个挺果敢的人。那约了清风编剧以后呢，于清风就说，那光写莎士比亚，就是光写麦克白，他说因为我们之前有过那个血手记，他觉得没意思，让他想一想。所以清风兄在我们剧团啊，他是我的学长，那就是怪才了。他说那这样吧，就写麦克白夫人吧。当然就故事就这样来了。其实我们好像其他的剧种也有过，一个是越剧里边有马龙将军，那个川剧叫马克白夫人，啊，那这个昆曲就是血手记了。昆曲的血手记我是很早就看过的，我觉得特别好，当时是我甚至觉得它是中国戏曲改编莎剧的一个经典之作，所以那个古好好来找我的时候，我说开玩笑吧，那个已经是经典了。还搞什么麦克白，别搞了。后来一想嘛，哎，觉得古好好来约我，是不是古好好自己想演呢？然后我就想，哎，如果说从一个麦克白夫人的角度去写写看，说不定还能有新的发现。原来这个莎剧里面的这个夫人的一种欲望的膨胀，然后唆使鼓动她的丈夫做了这么一件惊天动地的事儿。后来我研究下来，这个女人她得到什么了？她什么都没得到呀，她最后反而失去了，绝望，为什么呢？从这些问题生发。就记得有一天，那个正在就是晚上准备睡觉了，然后结果突然她一下发神经一样就坐起来，从床上，然后说有了，我说有什么了？然后她就说有名字了，就叫夫的人。那么你觉得夫人和夫的人有什么不同的区别？其实我觉得他没有很多就是不同的区别，就是夫人她首先得是夫的人，她才能称为夫人，她是依附在丈夫身边的这样一个女人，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名字也挺贴切，叫夫的人。夫人她只是一种身份，那么夫的人可能我想这是编剧两位编剧他想表达的一种情感取向，就是这个女人为什么会做那些事情，她是从什么样，他是怎么动机的，所以他们把这个定为夫的人，而不是仅仅为什么什么什么夫人。我看过一篇评论，因为有骂有人说这出戏呢，既是小剧场昆曲，但同时它又是一部女性的心理剧，就他对这个女性怎么爱自己，怎么爱别人，他应该说是诠释的非常的细腻，也可以说是古今中外很多女人的悲剧所在。那么从这个方向，你们都是女性是吧，特别还有一位是夫人的身份，能不能作为这个身份来谈一谈对这个角色的一个理解，对这出戏的觉得。她这个夫人呢，就是一个赴汤蹈火愿意为了自己丈夫去实现她梦想的这样一个女人，她用了她自己觉得自己正确的方式，然后去给对方爱，但是她恰恰没有想到她的这种爱最后将丈夫推上了什么样一个位置，之后她也就失去了她丈夫原来能够给她的那种平淡的爱。这个我有个补充，就是我觉得那个很多人把这个麦克白夫人的形象定位为麦克白的剧作中最恶毒的一个女人，那从这一点上，我仔细的把所有的材料看完以后，把剧本又原著又读了好几遍以后，我觉得这个评价有点不太公平，所以当时是这个出发点上一定要写这个夫人。第二个是既然叫夫的人啊，他是带有某种东西方共通的关于女人价值的，女人能不能获得一种尊重的，或者女人到底是一个出于什么地位的这样一个状态，然后去开掘这个人物。其实这种悲剧在现在还是会在发生，就是你有了价值，你有了身份，就变得我有了光芒一样的，最后你很容易失去，因为这是向外求来的，尽管你觉得你一直在给，直到他自己毁灭。所以结尾的时候，我在二度上我也征求了两位编剧，我稍微做了一点点的改动，就是他还是有一个自我重新救赎的一个过程，我觉得这是一个当时的价值。然后我也在研究，我做了功课，就是为什么歌德评价麦克白夫人是第四个女巫，那她的这个欲望的种子到底来自于哪里，其实就是来自于她那个失控了的那个
那个爱。所以这出戏这个首演之后呢，也是有各种各样的声音啊。三位，有的说呢好，当然也有的说，那个昆曲就应该老老实实的演传统戏，不应该搞什么小剧场昆曲。还有的说呢，好像你们的这个小剧场昆曲就是回归到最初的一桌二椅的状态。面对这么多的意见，我不知道三位你们是怎么看的？哎，于清风，我觉得一部戏演出以后，如果没有这些议论。没有争议，我想这个戏肯定是失败的。如果有各种各样的争议，我想这个戏肯定有往前走的前途。其实遇到这么多的争论呀、争议呀什么的，我觉得对我们都是非常好的。我们呢可以从中吸取到很多的好的一些意见，然后尽量更加完善我们的作品，让它能够走得更远一些。我知道这个戏会有争议，但是我没有想到它争议面会那么的大。甚至说我看到有篇评论，就是因为演出完了以后我会相对理性一点，那有个评论说他给上海这个原创的这个戏曲原创的这个氛围当中撕开了一条口子，就是让很多人去关注这件事情，去想象这件事情，反省这件事情，甚至是出谋划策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也算是一个正向的。但是如果在下一轮的我们在修改当中，我可能会规整一个方向，就是往哪个方向走的这个方向的问题。好，我们谢谢三位，谢谢。好，现在我们舞台上呢，除了于导还有我们四位主演之外呢，又来了两位幕后英雄啊。一位呢就是舞美设计倪放先生，欢迎你。还有一位呢就是我们的技术导演啊，倪广金先生，欢迎你。这次大家有一个感觉，就是这次的舞美啊特别的简洁，就是舞台上呢只有四位主演，然后呢基本色调就是以黑和白为主啊。但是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三把特别亮眼的这个鲜红的椅子，所以特别想问问于导，就当时怎么会想到就用椅子这个道具的？其实那个倪放兄开始给了我们蛮多方案的，然后呢，但是我很执着于需要寻找一个小剧场戏曲的一个语汇，还是以我们一桌二椅的这个衍生开，因为我们主要是舞美空间想展示的是麦克白夫人的这个心理空间，我们不会再去再造一个物理空间了，因为全剧其实只有她一个实实在在存在的人物。空间对于戏剧表演是很重要的，你要存活在这个里面，给了就要用。然后她我们的那个形象的种子，因为正好是来源于，其实还是来源于他们，因为三位一体，三位一体三个夫，对吧？就是三个夫其实是一个人，所以三位一体。后来说，哦，那就三把椅子，从这开始种子衍生出来了。我们请那个倪放也来说一说，这次在这个小剧场，昆曲这么特别的一个实验昆曲的这个当中，你的一些巧设计，能说什么？再举些例子。我就用了三种语汇，嗯，一种呢就是镜面舞台，嗯。我想体现的就是夫的人的一种内心的相应的折射投射，然后还有就是三面围合的断墙，然后断墙的边缘呢又是想体现它的边缘是起伏的，想体现夫的人内心的心跳或者他的情绪，其次就是这三把椅子的一个用法。三把椅子呢，其实我当时也就是从中国戏曲传统美学中的那个一桌二椅中延伸出来的，我就做了一些改变，等于是没有桌子，就三把椅子呢又可以当任何东西。这椅背是这么高的，对，我直接把它延伸到3米，就给人有一种压迫的一种感觉。哦，但是呢这个椅子的运用呢真的要感谢导演和季导，当时我做方案的时候还没有想到这么多的用法，全靠他们排戏过程中把这三把椅子用得淋漓尽致，不断的有火花闪现出来，对对对对，是吧？他们既是椅子，然后又可以用作当成床，是不是？各种各样玩劲了，对吧？还有当作是三个夫、三个屋都可以连接在一起，还有它通向它帝王的那个杀戮之路。而且里边有很多的特效，大家也是记忆犹新，比如说最后那个雪。雪呢，其实很简单，就后面把墨汁啊灌在一个罐子里头，就根据表演需要的时候在哪个点上就往上面溅泼上去，
你没有听现在倪放松他说的那么轻松，但是其实他们幕后，这位二倪两位先生他们实验了很多次，对对对，广甚至于还有很多实验，拿那个什么跟我说，导演，我们拿那个喷农药的那个箱子都做好了。对对对，一开始想用一些机械或者是什么，后来发现，最粗暴的方式其实最有力，让它爆发在瞬间喷洒的那个上面，有一种自然的那种张力。反过来用机械的话，它会显得太规则。哦，好，那除了那个血溅的场面，还有那个闪电。闪电呢，其实我们在镜面舞台下面呢，已经预留好这个闪电的一个造型，就里边装了一些 LED 灯带，然后就是通电。但是闪电是我们那天已经想到凌晨两点钟了，我说最后一个画面我们一定要爽一下，哎呀，我说我要碎裂破裂，我要干嘛干嘛，我就在狂说要撕裂，我要撕裂开，反正我下辈子怎么我就狂在那，我基本上是以麦克白夫人的状态排的这个戏。然后倪放说行，我给你撕裂，我所有对所有的镜面都碎掉。我说哦哟，这个爽的呀，我说怎么、然后过了会儿他说想想一个，然后他们就开始实验了。一开始我们想的那个东西更刺激，所有的镜面、包括旁边所有的一切上面都有装一个像类似于皮筋的一样东西，最后整个舞台爆裂掉、所有东西要飞出去、后来好像有点恐怖、要买保险。我不知道你们几位有没有去推动我们今天这个三把红椅子，因为这个呢不是我们这个剧中的三把红椅子，是我们节目组为呢专门为这个复刻的。你们来推推看，跟你们就是戏里面的椅子比是轻了还是重了？尺寸是一样的。尺寸是一样的。这个材质一样吗？材质不一样。不一样。这个是纯，这个杆都是木的，我们台上用的都是金属的，金属的、那要重很多啊。重很多、当时我记得最早我们是在我们的多功能厅排练。当时一拖，把下面那个木头地板就拖出印子来了，还两心疼，因为我们都是实木地板。而且它那个框上是装了磁条的，条便于我们那个键随时随地能够吸上去、原来那个三把椅子还有这么多机关哈。那刚才我们说的是舞美设计，我们接下来再来说说这出戏的形体啊。这出戏的形体，好像跟传统也有很大的区别。我们请倪广金先生来说一说，怎么设计的呀？其实。没有太大的区别，只是换了一种方式，因为它的来处全部都是传统，我们不想破坏我们已经有的很多东西，只是换一种方式来使用它。比如说我们在无双身上，我们就多给他找一点花点以外的东西，他都是好演员，他们自己一尝试着去行动就能够生发出很多很多不一样的效果。我们要做的事情很简单，判断哪个是我们想要的就好了。其实在这个戏里面，所有的行当，可能以前很多我们表演是来自于行当，手段是从行当中来的，但是在这个戏里面我们做的很多的是行当是代表个性，就是小生代表他的一种夫的一面的个性，我们用行当去表示他的个性。以前都太拘禁于自己的这个行当里面了、把自己有点禁锢住的样子，所以李安有很多像小花脸的地方，谭笑也有很多像小生的地方，无双当然我们跟他说的最多的话是控制一点，控制一点，再控制一点。海景三千金风林了寒冲，我林要红照四空下，林相送小宗即是一痕再说一说，其实这个戏当中啊，贯穿始终的就是我们知道这个麦克白当中有一个就夫人洗手的这个动作，是给大家留下了很深刻的印象，这也是血手记里边的一个核心，是吧？如果说是血手记的话，就是大归风那个概念了，就其实夫人从一上场的时候他就疯了，洗手这个意象等于说是贯穿，之所以他贯穿始终是他内心的一种挣扎，所以让广金兄等于说设计了不同的洗手，有刚开始比较小的一个内心折射的洗手，有他到唱段当中很正式的一个洗手，还有最后一个最大的一个洗手，所以他有三个。其实这些动作也都是来源于传统的一些水袖的动作，还有我们的一些指法，但是我们
最后把它拆得比较散，是因为小剧场跟观众的距离很近，可以让他更仔细的看那些细节。这次音乐应该说也是很特别的，但是可惜今天我们的音乐唱腔设计李琦没能来到现场。对，李琦兄不仅是我们这个戏的唱腔设计作曲，还是我们这个戏的打击乐设计，他这次是包圆了，然后他说他下次再也不敢了再也不敢这样了，因为确实基本上被我们要逼疯了。因为又希望他就是希望他的唱腔是完全完全遵从于那个昆曲的本体的原汁原味的，但是在情绪音乐过渡的时候，我跟他说，我说我想要电影原声乐那样的，是完全紧紧的跟我这个人物起伏契合在一起的，所以他说他自己挺分裂的。但是很感谢他，很多昆曲界的前辈老师看完以后就觉得啊，你还是昆曲，那主要是他这个曲是占了半壁江山了。可能看过这个戏的观众啊，对这个主题曲念念不忘。这个主题曲呢，就是由黎安演唱的。它其实很简单，就是卿卿爱卿，事亦卿卿，我不卿卿，谁当卿卿？就也是编剧好像他从《诗经》里来的，对，从《诗经》里来的，所以他是。卿卿爱卿，事亦卿卿，我不卿卿，谁当卿卿？就这么四句。哎，我觉得今天晚上我的脑海里可能会一直有萦绕这段旋律，太美了，真的。这个90分钟都不到的一个小剧场，昆曲，但是包容了这么多朋友的智慧，我觉得有这么多的手段，真的太值得我们。一次不够的话，真的值得我们第二次、第三次走进小剧场戏剧来分享它的魅力。再次感谢我们的幕后英雄们，谢谢我们的主演，谢谢我们的大导演于满文。最后一位嘉宾呢是重量级的嘉宾啊，上海昆剧团的团长谷豪豪，来掌声欢迎他。大家好，观众朋友好。刚才那个编剧于清风也说了，当时接到你的邀约的电话的时候，他以为是给你度身定做，当时他写这个剧本的时候也是脑海中想的可能也是为谷豪豪写的。那么当时宣传的时候也说这个戏里边有三朵梅花，那么最后为什么没有演呢，而是让给了罗成雪呢？其实我还在，因为这个戏我还担任着这个艺术指导。其实2016年是我们这一代昆三班从艺30周年的时光。从演员的角度来说，我一直十分钟爱舞台上的三位女性的角色。一位是花木兰。一位是李慧娘。还有一位就是麦克白夫人。其实跟清风，我跟他很巧，我们俩是同月同日生。我们在一次广东艺术节的时候，我们最请去做评委，然后就聊到了这个戏，我就告诉他我很喜欢这个女性的角色，然后他当时就说明年的生日我送给你这个剧本作为礼物。也是送给他自己的。是，然后就是这样签下来了我们一份这样的约定。但是这个戏开拍的时候我应该来说是十分期待的，特别是这个戏的前期还有说李安和吴双参加。因为这几年我觉得看李安的《景阳中》，这个吴双的《川上吟》，他们在舞台上的艺术成长非常的快，有的时候我常常坐在底下就是觉得哎呀，自己在艺术上是不是还能跟他同步，我会对自己就是缺乏这样的信心了。我觉得他们进步太快了，然后我要跟他们同台演出那是什么感觉，哎呀，我就期待着夫的人的时候我想跟他们在台上飙一飙。
这个演员要有这个彪的这个、对对对，所以那种斗志昂扬的对我参加这个戏、啊、我觉得是有挑战，这么好的戏好的角色是是、啊、但是真的是力不从心，确实做管理之后它分散我很多精力，也确实身体上我就一开拍这个戏啊就反复感冒咳嗽，咳嗽到一个多月这个肺都痛，嗓子说不出话来，然后我其实前期是进入吊嗓子，但是把唱就是再忙的工作每天六点钟起来我就被唱腔，晚上十一二点我都在看剧本，然后就觉得大量的事物让我进不去，我就很担心，然后演出的首演已经倒计时，我就感觉压力很大，我觉得不要因为我而影响了这个剧组，而且那个时候我有意识的就是罗成雪来到上昆之后，因为罗成雪也有文武的基础，他这两年在上昆的成长也很快，因为这个戏他跟他平常的一些戏是不一样的，他的创作过程是可以让人非常快的成长的，因为这是没有任何的模板的，是让大家去要挖空心思去创作，要把你传统的拿出来要积累去，这是很扒一层皮是很磨练人的，所以我当时就想当机立断，我觉得再爱我也得放下，因为毕竟我还是一个团的团长，而且我看到了这样一出新编戏，它对它的定位、后续的宣传、包括制作、服装、舞美的制作、经费的问题、人员的问题、这个戏的后期的演出问题啊、媒体的问题、怎么个方向问题，考虑的事情要考虑点点滴滴太多、嗯。如果说我就这个身体的话，到最后这头也没做好，那头没，我会觉得把这个戏给误了。我觉得这样反而是更对不起大家、嗯、再加上我想罗成雪的条件这么好来到上昆，我应该逼他一下，所以当时是跟清风跟导演啊，包括我们的这些主演都是个别交流，希望他理解，不要因为我的原因而让大家士气上有减弱，然后就鼓励罗成雪就是要往前冲，我就跟他说，我做服装的时候就跟服装师说同时做两套，我从来跟他说不管我演不演你都要演，因为我觉得这个机会对他来说可能更重要，包括谈笑、嗯、其实我们这次也是大胆地启用了两位年轻人、嗯、两位青年的艺术家，我觉得这种阵容合作模式也是我们这个精心推出的，告诉大家我们是非常慎重的、嗯、我们是集结了上昆最强的阵容来出现，包括乐队、嗯好，我们今天没有来的李琦作曲也非常的棒、嗯、乐队舞美和演员是最强的阵容，那么再加上大家都知道清风，嗯，他是我们曹禺的编剧奖，他的戏是在全国是获很多大奖的、嗯、这对夫妇啊、嗯、那么我们的导演于满文一直是非常有自己的个性，他在很多平台上，在上海我们自己的这个艺术文化界里面都是有小有名气的，于导也是陈欣怡导演的学生，是是是，也在上昆很多年。对，再加上比如说我们的倪放，倪放兄是我们上昆也可以说是我们的一份子了。嗯，我们有墙头马上，嗯，包括我们的典藏版的《牡丹亭》的舞美制作、嗯、都是他。嗯，那么这次《夫的人》还是特邀他，他已经是第三部作品。嗯、那么我们对2016年的《临川四梦》也是在跟他还在续约。嗯，这都是我们的老朋友了。嗯，我想一个戏的本身最后出来可能有观众萝卜青菜各有所爱、嗯、都是正常的，但是我觉得最宝贵的是这些过程、嗯、我想这些创作的过程都是每个演员和创作人才成长的分分秒秒点点滴滴最好的积累和他们的故事、嗯、这个我觉得很重要。对，那最后呈现的这个效果，呈现的这个夫的人也是超出了你的预料，是还是夫的人的整体这次在首届上海小剧场的演出当中、嗯、经过观众和专家们的大部分的这个肯定是认为，首先上海昆剧团的夫的人的定位对小剧场这个是非常清晰的，它是探索的先锋的实验的，它的品相品格是跟我们的这个节是非常挂钩，对小剧场来说我们并不是把戏缩短了啊，把人员才少了，或者说剧场改小了，叫小剧场。小剧场戏曲是有它的特性的，
它是其实是戏曲在小剧场里的演出，它是量身定制，你要拿出不一样的作品和不一样的表现方式的，我们都做到了。第二个，大家都觉得这是一场非常严肃的优秀的创作的作品。我比如说举例，用蔡振仁老师的话说啊，蔡老师可能大家相对觉得老艺术家可能会对传统这块会坚守比较多，创新的可能会比较拒绝，但是蔡老师在会上说，他说我对夫的人这出戏是不拒绝的，他说他的成功在来自于紧紧地抓住了昆曲的曲牌，有几段很好听的唱，他说唱念站住了，曲子站住了，它就是昆曲，所以大家都认为骨子里面还是昆曲。对，我们只是在样式上整体上比较先锋，可能道具形象上是夸张的，是简易的或者是突破的，但其实我们的表演手段，我们的唱念的曲牌体的严格性都是我们昆曲的自己的核心，对，所以这样的话，我就觉得就是我们传统而创新，紧紧抓住这四个字的，是还能大胆的往前走，是吧？那么我们听说这出戏这次是首轮嘛，还要进行修改，还要进行第二次的演出，大概会在什么时候呢？我们夫的人应该来说是取得了阶段性的成功，从第一步来说，在一个月左右的创作当中，在没有任何样式可以去借鉴的情况下，我觉得大家的努力非常值得啊，被首肯的。那么第二步呢，我们听取了很多专家的意见之后，我们会进行修改打磨和提高，我们希望做到小修改大提高，比如说剧本要再进行人物的梳理，人物更加饱满化，比如说上半场的唱如何让大家更加的像下半场那样的曲牌更加的这个到位，这个我们已经都开过会。那么也比如说在导演的手法上，就是可以做一些减法，说让它更加的简洁顺畅，这些我们都已经在启动。但是非常高兴的可以告诉大家，这个戏是上海昆剧团有史以来创作就是未演先热的一派景象，因为2016年是莎士比亚和汤显祖逝世400周年的契机。那么夫的人的诞生，我想上海昆剧团有临川四梦啊，整体的这个就是四个晚上就是完整的昆曲演出，这是上昆的一个制高点。但同时我们也拿得出夫的人像莎士比亚跟汤显祖对话的这样的作品，它是非常全面性的。所以这出戏我们没有演，我们这出戏中国剧协已经受到邀请，准备可能在2016年去土耳其参加艺术节。另外呢，香港新视野艺术节在我们这个首演之后的第二天就给我发来信息说很感兴趣，希望能去香港展演。第三个，我这出戏还没排呢，北京的小剧场这个戏剧节已经邀请我们这个戏能去北京演出，后来我告诉他2016年我们去演更合适。那么包括上海话剧艺术中心已经有7场左右的订单跟我们约定，还有就今年的10月份我们要去南宁参加这个一个艺术节，然后我们可能带一台牡丹亭，带一台夫的人，就是让汤显祖和莎士比亚的这一场中西方的文化的对话在南宁的这个艺术节上展示。所以从目前来说订单已经不断，这个一时激起了千层浪了，是我想这也是我们激励我们这个戏再往前走非常重要的力量。是，那么我们也来问问四位主演啊，那么在下一轮的这个修改当中，你们觉得在人物的塑造方面还有哪些进步或者提升的空间？我其实特别感谢古豪团长能给我这次的信任，从我自身要多加的学习，然后还要看原著，当然之前也有看，但是不一定在演完以后再去看原著的话，可能有不一样的体会，所以说在人物上面要更加的贴近，还有就是在这个舞台呈现的这个手段方面也要有一定的肯定是要有修改的，因为当时也是提出来，我们在洗手这一块儿啊，还有很大提高的空间，所以我是觉得还可以再进步。那我们三位夫呢，黎安。
我自己觉得我塑造这个夫是失败的，因为我不满意在哪里？不满意在我从演出到今天为止，我没有找到我这个夫成立在这个戏里边这个形象，作为小生这个行当的形象，我是没有找到。可能编剧给我的戏太少了吧，要求加戏啊？可能要给我加戏啊。我就觉得，哎，我的人物还没有树立起来，我的戏就结束了啊。那下一步可能着重的就是应该把我再雕塑一下，大家对对对。因为我是觉得这个曾经对于这个舞台昆曲传统舞台上我会的东西还不够，还不够，真的有很多东西是需要练的，恐怕又不是我能够做主的，就是有可能是其他行当会经常用到的东西，但是你在恰巧给了你一个机会，你会觉得哎，用那个行当的什么东西会不会合适，但我完成不了，所以有的时候就在做减法，到最后就努力的不去想，就是尽量能做到就好。我觉得我可以再强化的是我们除了这个导演的形式以外，我们自己的本体上的我们的表演，浩浩团长说了，我们用的所有的表演手段，我们的唱，我们的念，还是昆曲最本体的东西。我觉得我在这个方面还是很不够的，接下来还就是唱和念，就是这个最基本的东西，还要好好的向两位师哥再讨教一下。不论是加法还是减法，我觉得这个经过修改之后的夫的人一定是让大家特别期待的。我们也希望修改过后的夫的人能够尽早的和大家见面。我们也预祝啊，尚昆在新创剧目的探索和创作上面能够不断的有佳作和大家见面。好，再次感谢大家来到我们今天的戏剧大舞台，观众朋友们，感谢您的陪伴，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了。